New DJ.烧大李子，这鱼跟香跟香的，哇，这下边只干了一把事儿。
这鱼谁吃谁香里巴山。白还得吃清水卤的，不带小蘸料。哎呀，太不适应了，太棒了！哇塞！哇！哇塞！烧了两块黄标牛排啊，嗯，
今天吃点山东大煎饼啊，拨点这小辣酱，来根葱，来点我妈炒的豆芽土豆丝儿，一卷可好吃了这煎饼。你卷上点看，这煎饼软化了，一点不干吧。太香了，金饼卷大葱，真的是老香了。还有人说自己牙口不好吃不了，老铁你就像我这样吃卷菜老软了，没有牙都能运动，真是，而且他这玩意一沾水就软了，瞅瞅这多诱人啊。刚出锅的大李子，
酱多多炸串，
麻辣加鱼。跟水煮的味一样，哇，这个用开水就能吃到嘴。包子，这里所有东西都是这里自己带的。
吃过公鸡头啊，自己家养的。 这头还是吃自己家养的，吃大块。